多朋友们好，我是大轩，今天给大家带来是一辆普拉多啊。普拉多其实特别适合改床车。今天重点跟大家说一套这样的露营箱啊。左侧这边的话主要是厨房，可以放一个卡式炉。如果说您对火力要求非常的大，可以放一个汽油炉啊，这个都不重要，咱们就是一个厨房的区域。然后下边的话非常贴心啊，给大家送一个支撑杆，因为很多朋友害怕我在这做食材放一个高压锅，对吧？承重行不行？没有问题啊，咱们的设计师都给大家考虑到了啊，放一个炉子，放一口大锅都是可以承重的。镜头可以稍微往前来点啊，咱们这边是放了一个洗手池啊，整个这边的右侧都是一个厨房区域，洗个菜啊、洗个手都没有问题。然后呢，洗剩的水啊，可以倒到一些花池里边啊，一些厕所里边都不影响。前面是可以放一个水龙头。在露营箱的左侧，大家看是非常贴心的一个储物的抽屉啊，分区的结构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车在开起来的时候是来回乱跑的，所以说分区的锅碗瓢盆放进去啊，同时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个盖板放上去切个菜、喝个茶都是非常方便。所以说您出行的话，带2把座椅啊，这个问题也就通通的解决了，就不需要再额外的带折叠桌了。我觉得咱们这套露营箱最贴心的就是这个升降架机构啊，好多朋友对这个升降架非常感兴趣，因为 SUV 是寸土寸金啊。咱们这套升降架的话，大家可以看啊，在右侧是一个很贴心的小水桶啊，放一些饮用的水啊，对吧？洗个菜、洗个手，饮用都没有问题。中间的话是一个冰箱的区域，大家看啊，中间是有个查理部分，所以说在行车的过程当中不会滴溜嘟噜乱响。1、2、3、4、5、6个调料瓶啊，您如果喜欢做饭啊，说什么鸡精啊、味精啊、盐呀，对吧？胡椒粉呀，通通都可以放得下啊。只要是咱们想得到了，咱们设计师都非常贴心的给大家都设计到了。然后在左侧这块可以放一个户外的电源，因为今天没有给大家拿啊，没有展示。好多朋友可能觉得这个后边的区域非常的压抑，其实设计师都已经考虑到了。咱们升降架就是完全可以升起来，大家看啊，这边有个把往上一抬，这边也是一样啊。抬好以后，大家看，往上一推，非常的完美啊。因为不要纠结这个垫子多厚啊，这是双层的床垫，其实真正铺完以后就是1层啊。这个中间的高度是可以达到30多公分的，所以说基本上成年人啊，这个脚部空间都是可以覆盖到的。睡个觉还是非常完美的。好多朋友特别纠结这个床车怎么铺床啊，现在由咱们的设计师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现在看啊，这个床架已经完全抽出来了，咱们的床板啊相对来说还是非常的美观，是一个3折的机构。如果说您想铺双人床啊，双人床的话把两边都放倒就可以了。咱们现在就演示一个单人床，因为是可以分区控制的。如果说您的身材啊比较胖，大家看到没，可以往旁边去抽，这样的话可以拓展这个宽度。如果比较高，对吧，就是咱也可以往前去拓。所以说这种细节问题啊，咱们都考虑到了。上面再铺上床垫，又是一张单人床和双人床，就是这么一套露营装备，朋友们啊，可以让您的4驱车秒变成全地形的房车。可能住起来没有房车舒服，但是关键啊，无损改装，特别的贴合，专车专用，测量定制。所以说喜欢这套装备的话，可以跟咱们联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是大轩，下期见。